喜欢养多肉的花友，永远都不会觉得自己的多肉数量太多，总是想尽办法去充分利用有限的空间，满当当的放上各种多肉，没事的时候可以摆弄一整天。有一些花友甚至因为爱养多肉，想要换一个大大的带露台的房子，不用再委屈心爱的多肉。没养过多肉的朋友一定会觉得这个人疯了，对于爱养多肉的花友来说，心中满满都是羡慕嫉妒恨。其实单就养多肉本身来说，只要掌握3个技能，你也可以成为多肉大户。大家好，这里是花花世界的频道，今天我来告诉你怎么变成多肉的大户。通常所说的大肉大户，并不是只养多肉的地方有多大，而是单就养户的数量来说的。对于阳台党来说，100盆以上，老庄要占1半以上，就可以跨入大户行列了。那么成为大户光靠买可是不行的，关键的要学会一些养护的技巧，例如换盆、浇水、繁殖。那么今天我们就针对这3点详细的来说一说。1. 换盆。随着多肉数量的增加以及不断长大的多肉，一定会面临给多肉换盆的问题。只有掌握换盆技巧，保证浮盆率，才能在多肉大户的路上走得远，走得稳。提到换盆，大部分花友一定会有一连串的问题：如何换盆？一生换盆几次？换盆用不用修根？换盆之后如何判断浮盆等等。对于网上买回来的裸根多肉，修根、样根是非常有必要的，可以把干枯、过长的根系剪掉，样上1-2天，看到伤口结痂，再朝土上盆即可。对于带土或者从花市上买的黑方格多肉，可以直接带原土上盆的，不修根，除非怀疑多肉根部出了问题，需要修根之外。如果必须要修根，那么在修根的时候要注意提前断水1周左右，等到盆土干透之后，慢慢把多肉脱盆，用牙签轻轻挑掉根部的残土，尽量不要伤到健康的根部。之后在多菌灵溶液里清洗一下，剪掉不健康的根部，然后晾干直接上盆就可以。修根的多肉浮盆时间相对较长，可以用手轻轻捏叶片，通过硬度去判断，也可观察新叶的生长情况。很多养多肉的花友都会有一个疑问，多肉多长时间换一次盆呢？可能不同的人有不同的答案，我的建议是这样：第一次是养小苗的时候，为了方便摆放，基本都是口径10厘米、高度8厘米的标准盆，用的是5成颗粒的土壤。大概2年时间，觉得体型、株型满意的时候，就会精心挑选适合的大花盆，用7成颗粒土。对于换盆来说，不是一个制式的问题，没有规定多长时间就必须换盆，毕竟每一次换盆都会给多肉带去一点点风险，所以换盆时建议带原土换盆多肉浮盆会很容易。2. 浇水。想要成为大户，浇水是必修课。由于养护条件的差异，浇水也很难一概而论，因此养多肉一定要从自身的条件出发。需要了解气候条件、通风条件，最好做个小实验，验证一下盆土在不同季节干透的时间，做到心中有数。总体来说，多肉植物都非常耐旱，很少有干旱而死的多肉植物。大的浇水的原则就是宁干勿湿。具体来说，除了根据季节，春秋保持湿润，冬夏季干燥，去适当增减浇水量之外，还要根据多肉的生长阶段去做出相应的改变。刚刚上盆的多肉根系还没有完全适应，这个时候对水的需求量是比较少的，这个时候浇水采取多次少量，保证盆土的潮气即可，直到发现植株完全浮盆，就可以在不产生积水的条件下增加浇水，让根部迅速生长。强健的根部保证多肉可以安心度夏过冬。对于老庄和打算控养的多肉来说，由于本身的颗粒含量比较高，储水性相对较差，就不能通过浇水间隔去判断了，可以通过观察植株底部的叶片，发现有缺水特征的时候给水就可以。浇水的大原则就是不产生积水，至于浇水间隔和水量，就需要花点时间去结合自身的养护环境去做调整了。3. 繁殖。换盆和浇水都掌握了，那么如何繁殖就成了画龙点睛的一步了。
其实喜欢养多肉的花友都非常喜欢夜叉繁殖，因为通过夜叉更容易多头缀化，方便控制株型。很多夜叉的多肉颜值都会甩母猪好几条街。除了夜叉，还有砍头、播种、分株等等。今天重点说下夜叉。夜叉有2个关键点，那就是生根和发芽。生根和谁有关系？发芽和光照有关系。很多花友夜叉出现的不生根、不发芽，就是这2方面没有把握好。在夜叉的时候，要选取健康的、饱满的叶片，轻轻地从茎杆上摘下来，保证生长点完好。直接放到准备好的土壤上就行，前2天先不要浇水，也不要暴晒，放到明亮的散光处即可。从第3天开始向盆土表面喷水，保持盆土表面湿润即可。1周以后就可以增加光照了，等到长叶或者生根的时候，就可以全光照了。长到硬币大小的时候，就可以根据自身需要进行上盆了，拿小勺去挖带一点根部的土壤最好。繁殖只要温度在15度上下都可以进行，成活率还是非常高的。掌握换盆技巧可以给多肉提供舒适的窝，学会浇水技巧可以保证多肉健康成长不烂根，掌握繁殖技巧可以保证多肉的数量，变成多肉大户就这么简单。祝愿每一个观看视频的你都能成为多肉大户或资深玩家。本期内容就分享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内容，请点赞、关注、转发，感谢你本期视频的陪伴，我们下期见。